明知道那个女子就是青雀，你依然让她做我后妈，你不觉得恶心吗？放肆！我想做的事情，没有任何人可以智慧。我不仅要娶她，我还要天下皆知，天下来贺。将军，你若现在回去，就是自投罗网。况且你身上的伤还没痊愈，我怎么能眼睁睁看他再加一次母王？义父，吉时已到，该开宴了。不急，等我们的好儿婿也回来，我们再开宴。今夜注定是一场死局，云幻哥哥，千万别。